即座位伫台南永康南湾的德公园活动中心，嘛是社会局公设民营的第18处托婴中心，来回应当地托育的需求等亲子支持服务。24号伫市长吴伟霆等民代贵宾的见证，正式幸福开幕。3、2、1，请拉绳！请现场国民朋友用最热情的掌声祝福男士。这个地方总共可以容纳20名这个婴幼儿哈，那这个非常感谢我们嘉南药理科大的老师跟同学以及所有专业的人员进驻，能够帮忙照顾我们的孩子。那总共台南市现在总共可以接纳300多位的这个婴幼儿在托婴中心里面。但是呢，加上民营的托婴的量能以及到宅服务的托婴的量能，事实上可以大幅降低父母亲的这个 loading 跟他们的负担，那所以可以让他们的孩子有接受专业的人来照顾，自己本身又可以在职场上来继续努力。南湾托婴中心是委托嘉南热力大厦经营管理，预计收托20名满2个月到未满2岁婴幼儿。目前市面上收费标准有明显落差，每一名幼童每个月对7000到25000块拢有。南湾遮收费才9000，就希望减轻父母的负担。社局表示，为了持续提升托婴服务，今年度已经规划伫北河、麻豆、新市、善化、安南以及北区，搁再启用7处。台南新闻军集采访报道。